刚才突然咳嗽啊，突然咳嗽啊，我看到那个这边是河啊，这边河边上砖头砌的那个，应该叫排水沟。那个砖头砌的排水沟宽度只有这么一点点啊，这么一点点，这一下也，如果雨下得大了，水来不及流的话就淹掉了，淹掉以后，水啊从岸上流过去了，就没起作用了啊，没起多大作用了啊，这个只能对小水有用。真下大雨的，哗，水灌过来，水灌过来，水灌过来，很快里边水全满了啊，很快水全满了啊。所以啊，搞这么宽，这么应该叫窄，这么窄的那个排水沟啊，实际上是没有用的啊。大马路边上搞这么一点，这么宽啊，至少要这么宽才行的，至少这么宽才行的。有的地方设计的只有这么一点点是，只是形式啊，形式，真正对实际上没有起多少作用啊。所以呢，这样的话水一冲啊，就关门了，一冲就关门了啊。要告诉这个信息啊，好，知道了啊。灌满了一个水又抢的了啊，水又抢的了啊，好，知道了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，